不怪你。那一年，是你让我相信世间还有美好，是你给了我活下去的希望。现在，又是你让我相信了人心，相信老天爷并没有抛弃我。我以前总是抱怨，苦难的命运为什么这么不公平？现在我反而感谢那些苦难，让我变成现在的样子，是为了遇见你。所以以前遇到的那些，都是值得的。我愿意用这一生陪你一起到老。无论何时何地，皇天厚土，永不离弃。承天之修，受考不忘；王叔之言，扶摇谨记。授权杖。承天启运，受命于天。我以天权皇城太子之名，授尔以神杖，正耳名玄机女君，心系五州，造福子民。多谢无极太子，玄机女君不敢忘五州。天权愿与陛下之玄机永修同好，如何？容我想想。班章。
诏曰：玄机建国已逾千载，女王治世，民享清明。今有奉事，天命所归，至德配天，化及草木。臣敌感佑，玄狄诏告。王凤正位，玄机作长，皇天厚土，福之佑之。钦此。皇天厚土，福之佑之。